Hello，大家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我为大家录音用品开箱哦。今天要开箱一个椅子，是阿伦才期待蛮久的这样子的一个款式的，它叫做海星零零一聚拢款高倍充棉月亮椅哦。好，它的货号呢叫做 C N K 二四五零 J J 零二零。好，这是一个绿色这样子的一个。 椅子哦，涂绿这样子的一个寿司的一个椅子那我们打开看一包装，量、哦、还蛮不的，还蛮轻的一打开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那我们看到呢是一个比较啊这个简便的这样子的一个一个袋子，嗯，它的厚度呢、啊、是比较薄的。 然后就有一个大大的一个牛的一个标志，然后呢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背带，好上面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束口束口袋。这个椅子的特色呢是它里面有这个呃棉花这样子的一个夹层，所以坐上去呢它的效果就比较舒服一点点好整个开启。 是非常简单的，就直接把它撑开、就是，就是这样。一打开呢，就是这样，已经弄好了。好，首先我们来先看一看这一张椅子吧。好，我们看一下正面的情况呢，这里就有一个摩客这样子的一个标志喽。 好，就是这一种啊，一般的这种牛津布的这样子一个款式，看到吗？这里有几个这样子的圆圈，啊，就是一个缝合的部分，因为它是有这个海绵的、哦，所以大家看得到吗？其实这个海绵的厚度是比我预想的还来的更厚的、哦，看到吗？就是整个都是有这样子一层厚厚的一个海绵。 而且这个椅子呢，它一个最大的好处呢，就是说它这个椅面呢是比较宽阔的。好，等下坐上去给大家看一看。旁边呢就有这样子的一个置物台，嗯，这里呢就有这样子一个黑色，两条黑色这样子的一个车线哦。好，后面的部分呢就是这样，啊，感觉做工呢是有点。 蛮简单的哦，嗯，好，这里就是这样子。好，我们看到这个调节的部分呢，其实它是一个两档可调节的这样子的一个椅子哦。现在呢，这一个档位呢，其实是一个比较斜的一个躺椅这样子的一个模式。好，如果把它推向下推呢，那看到,到吗？这个操作其实还蛮丝滑的、哦。好，这个是第一档，嗯，这个是。 直档就是做的比较直的部分，好，就这样子通过这样子一个按下去，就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调整哦好，就让我坐上去体验一下吧，这一个。好，所以呢就是这个是正常的这一个高档的这样子的一个啊这样子的一个坐姿，大家看到吗？嗯，其他的。 嗯，它的高度呢不高也不矮，嗯，并并不是那种非常矮的那种，配合单卷桌的那一种高度，啊，它是略略高一些，但是坐着其实是蛮舒服的。看、啊、到吗？我这个脚的角度呢，大概是一个九十度这样。好，我们现在呢就通过按了这个按钮呢，就可以把它做。下去，把它弄去。 其实坐着的时候好像比较难做这个调整，所以应该是要站起来。好，这个就是当啊比较躺平这样子的一个姿势。哦，好，其实这个二档的这个坐姿呢，啊，就真的是。 非常的舒服了，舒服好多。嗯，看到吗？大家，所以整个大概是怎么说呢？好，就放在这里拍摄一下吧。大家看得到吗？整个角度大概是这样子的、哦，这样子的一个椅子。 坐上去呢，可以完全感受到这些海绵是蛮厚的，而且它有一定的这样子的一个包覆性在里面哦,哦。所以它真的是蛮高倍的，像我这样子一七一六七这样子的高度呢，嗯、其实是完全靠得到整个头的。对，好、哦。 把它调成这个比较直的这样子一个坐姿，给大家看一看这样。直的情况呢，大概就是这样子哦，嗯，就是这样子坐着聊天的话，其实也是蛮舒适的。好，由于填充的这个海绵呢，其实整体的厚度是蛮有感的，可以感受得到。嗯、但老实说呢，坐上去呢，因为它的厚度蛮大，其实我是觉得会可能会有一点点的热，嗯。 而且这个这里扶手的部分呢，是这样，它它也其实没有扶手了，就是手放在这里，感觉会略略低了一点。如果可以高一点的话，当然会更自然一些。好，那这张椅子呢，其实它有点主打，就是说让小孩坐在上面呢就很舒服，因为整个小小孩呢就可以像整个盘腿呀、啊，其实大人也行，看到吗？像我这样子盘腿坐。 其实感觉也蛮舒服的，嗯，只是这个椅子它的特色呢，就是它的这个棉花的这个厚度。其实大家看到吗？把这个海星椅呢，跟这个挪克的这个腰椅，哦，靠靠在一起放呢，其实可以发现到，其实这一张椅子呢，它的大小呢，它的尺寸呢是蛮大的哦，跟一般的月亮椅相比的话，我看至少会有大五十个 percent 以上，嗯。 嘛，其实它的这个大小是非常大的。好，由于呢就是有这些棉花在里面呢，所以看起来是有一些皱皱的啊，可能就把它展开一段时间，可能就会比较理想。哦，这个就是挪克的这个海星零零一这样子的一个加夹棉加了棉的这个高高背这样子的一个躺椅哦。 嗯，它是有这样子啊，两档这样子的一个高度的，嗯，所以坐上去呢，感觉是比一般的这个月亮椅的包覆性来的更好哦，因为它的厚度蛮厚的啊，所以呢，另一方面呢，因为厚度比较厚，可能会略略比较热一点点，嗯，所以整个造型是这样子的哦，我们再来看一看。 好，这里就是阿润才生活为你带来的这个录音用品开箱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有你们的支持，就是阿润才继续开箱下去的动力喽。嗯，好，谢谢大家，记得订阅哦，拜拜。